笔尖蘸藤黄色，先画四片圆形花瓣，侧面的花朵由两片细长的花瓣和两片圆形花瓣组成，中间画一朵，两侧分别画一朵，画三组连成一串。后面的花朵用浅黄色画在两边的空隙处，鹅黄色点出两到三颗花心，花青加藤黄点出顶端没有开放的小花苞，再用笔尖勾出枝茎，连上左右的花朵，下面再画几根油菜籽，一只金灿灿的油菜花就画好了。